山东大哥忙活一整年，最后等来的不是回款，而是破到不能再破的老宝马，甚至启动车辆都困难。真实车况更是触目惊心，发动机烧机油严重，尾气刺鼻难闻。发动机内部异响，前后保险杠均有刮伤，内饰磨损老化严重，座椅卡扣甚至都没装，全车到处都是拆卸痕迹。14年的宝马5系，猜猜真实公里数是多少？想要把车一次性修好，恢复到接近新车状态，的确需要费些心思。时间紧，咱们现在开拆，发动机拆解。第一把大车熄火和抖动熄火的问题，原因找对了啊，在这呢，看到吗？当我们把油底壳拆了以后，发现里头全是铁渣子，看到吗？再看它机油泵啊，机油泵堵了个这个黑网嘛，里头这是抽机油的机油泵，说明它堵了，它一堵就废了，大哥啊，所以就抽不上油，抽不上油就开始熄火，打不着车啊。一旦机油润滑不到位，大哥，你这个曲轴很容易出现拉的啊，这更厉害，大哥，你看这个大修的里头标签又没撕啊。这个又丢胶，这个又丢标签，螺丝打得又紧，反正该犯的毛病全有了。你说光配件有问题它也行，你配件有问题，工艺有问题，打胶有问题，完犊子了，全占了啊！必返工啊！碳钢下套是为了恢复气缸的密度，我们用 CNC 机床将误差控制在0.01毫米，符合主机厂标准数值。然后这些东西全部是清洗的干干净净的，这都是来自漂洋过海全球各地的，这些东西全是原厂的，看到吗？我这个捷克斯洛伐克产的啊，反正你得用宝马原厂的，不用原厂的修发动机肯定修不好，大哥啊。组装前数据检测，看现在咱们这个数值啊，0从0开始数啊，现在是54，非常的标准啊。然后再转下来，转90度，看这边也是54，是不是？一点失缘度都没有了啊！咱们来的时候还记得吗？失缘14啊，这个缸体原先大修过，没有搞好啊。看现在咱们做出来的间隙非常的完美，非常的标准啊。缸体的平面度咱们已经进行了修复啊，现在测量着，好进不去啊，正常的5次间隙啊进不去，来的时候一塞就进去了啊。燃烧式容积检测，之前不可能把螺丝都摸一遍，通常师傅会做下标记，证明打货标准力矩。这个车啊，为什么要做保险管？是不是？看这，咱把这个剥开以后啊，看里边线束都已经老化，外边这个绝缘皮已经断开了啊，那边漏里边铜线了。这是它可能就会两边都漏的话，它连电，它可能就加上这里边全是油泥，它抹火星的一下子着了。出现哪亏电漏电了，你查也不知道咋回事。来，大哥验货啊！这趟线束本来说干半天，干了1天，看到吗？所有的线束，因为咱线上全是油，咱们给你整的，看到吗？满满的这么多线束啊，全部纯用保险管给你包的接的，还有咱们断的插头，看到吗？为啥？因为它这个油太多了。第二呢，有高压泵，有汽油，还有个启动机，如果有问题，叭就自燃了。所以咱们网上看那个自燃的就用这个，油太多了，线束有问题就着火了。这搞得满意不？看，嘎嘎的啊！变速箱漏油，
每一个拆过的配件，我们都会清洗干净，不会让它们脏着就再次上车。咱们发动机现在组装完毕了啊，先做一个冷启动啊，让机油上机油，或者让这个各个润滑部件充分沾到机油啊。来启动，做一个烟雾脱漏啊，看发动机的密封性啊，没问题了，咱们准备上车。现在打了一会儿了啊，整个处没有漏烟的地儿啊，那整个密封性良好啊。现在咱们准备上车啊，好，这个不行，看不过眼，这个不行，看不过眼，看到吗？大梁上有土有油泥的，必须干干净。维修过程与车主同步传送。路试质检。哎，机油液位测一下，满着的啊，看好了啊。50元的发动机，机油液位定线的啊。所以3000公里复检查就复检发动机大修的到底有没有问题，是吧？这个3000公里油表有没有下降？不能下降，有一点下降说明没修好。这个复检就找咱们自己的毛病了啊。2年修车多的地方停停都得自己检查，知道吧？不要等对方开出问题，你看查的完犊子了，那就不负责任。下期室内饰和外观的整备过程，感谢大家的信任和点赞。